这方比较简单上。我们看第六次，第六次的从第一题开始 ，EVACC， 第六题开始 ，CACE。好，多重选择，第一题猪，第二题 A 猪，第三题猪一，第四题 AB 一，第五题 AC 猪一，第六题 BCD， 第七题 A 一，哪一题有你？都对。那个单选第七题答案。第七题是 A。那二七九。单选二七九。好。二七九，好，我们看二七九。我们看第二题啊，他说用波长lambda的 x 射线哈照射石墨，测得散射角为37度之方向上哈。散射波是波长是 lambda 一加德塔 lambda 一啊，若改以波长 lambda 二之 x 射线照射之，则在散射角为53度的方向，这两个波为53度的一个尾而已。测得散射波是 lambda 二加德塔 lambda， 那德塔 lambda 一除以德塔 lambda 二是多少？这个好像做过了，不是吗？德塔兰达的话不就是等于那个吗 ？h 除以 mc， 一减 cos 一西塔，对不对？那你德塔兰达一，这等于 h 除以 mc 嘛？一减呢 cos 几度啊 ？cos 37度嘛。然后德塔呢兰达二多少 ？h 除以 mc 嘛？一减 cos 多少呢？53度啊，对不对？那把一除就好了，所以呢，德塔兰达一除以德塔兰达是多少？这是一减掉呢 ，cos 53是五分之四嘛，一减 cos 53就是五分之三嘛，是不是？好，那这样就等于五分之多少呢？一，五分之二嘛，所以是一比二了，所以答案是一比二，对吧？好，再我们看一下第七题。第一题在康普顿效应中，假定呢波长为兰达的光子与静止是电子碰撞后，向入射方向反弹了，也就是说反弹啊，其波长变成兰达波浪啊，则碰撞后电子的物质波波长满足下列哪一个不等式啊？好，我们看到。这个话进去是兰达，对不对？然后的话呢，这个撞后吼，其波长变成兰达波浪，对吧？啊，那也就是说，兰达吼，这动量要守恒的，动量要守恒的话，就是说吼，这个是 h 除以兰达，它要等于多少呢？这负的。负的呢 ，h 除以 lambda， 哦 ，p 等 h 除以 lambda， 对吧？啊，加多少呢？加电子的那个动量 ，h 除以 lambda 一啊，这样子啦。哦，啊，这是 h lambda plus 啊，好 ，lambda plus， 这样子。啊，但是呢，我们知道说哈，这个它是往反方向的嘛，那。它的那个范围哈，兰达一的话是多少哈？那这样我就知道啦。这 h 可以消掉，就兰达一加兰达普朗分之一等于兰达一分之一嘛。那这等于多少？兰达普朗哈，它分之兰达普朗加兰达。所以兰达一等于多少？
lambda plus 加 lambda 五只 lambda lambda plus， 是不是安尼？对不对？好，那这样子的话呢，它会小多少？这个东西哈，它会小多少？大还是小的？小于呢 ？lambda prime 分之 lambda lambda prime， 是不是？对吧？好，这个比较大，这个拿掉的话，那也就它是小于 lambda， lambda 一小于 lambda， 啊 ，lambda 一也它也小多少呢 ？lambda 一它也小于 lambda prime。也小于 lambda prime， 因为我把那个 lambda prime 拿掉，是不是？那就等于那个 lambda， 所以 lambda 一小于它，二也小于它。不过哈、哦，我们知道说哈、哦，那答案应该是 lambda 一呢，因为这个波长比较长，这个波长比较短，小于 lambda， 这个是我们确知的啦。然后呢？他现在说什么？这就应该等于吧？啊？就lambda prime分之lambda。哦，这里是等于啊。所以lambda一的话，它会小于lambda，也会小于lambda prime，都会小。lambda一小于lambda嘛，也是小于lambda prime。所以答案的话呢，对的话应该是 A 啦 ，A 是对的啦。啊，其他呢？其他 B 一定是错的啦，那 C 也一定是错的啦。那 lambda 一的话会不会等于这个啊？会不会等于这个？算术平均数哈。大于等于，好，按它这里的话有所谓的算术平均数大于几个平均数，我们算算看哈，二分之多少呢？算术平均数嘛哈，大于等于几何平均数啊 ？lambda lambda prime 分之一啊，是不是？所以是满足这个式子的，好，那这样的话呢，这个等到这个等于二 lambda lambda prime 分多少呢？lambda 加 lambda prime 大于等于这个，那我给它约分嘛，约分的话这个是约掉，那就是根号这样子，所以是二分之 lambda 加 lambda prime 大于等于多少呢？根号 lambda lambda prime 只能这样而已啊，然后也没什么，然后就这样而已啊，对吧？这个跟这个是一样的意思啊。那一样的意思的话呢，那什么意思啊？这个多少？这个是多少呢？上面这个多少？上面这个是 lambda 一分之一嘛，是不是？对吧？所以我知道呢，二 lambda 一分之一哈，大于等于根号 lambda lambda prime 分之一。所以呢，导数以后就颠倒过来嘛，二 lambda 一小于等于根号 lambda lambda prime， 对不对？所以 lambda 一哈，它是小于等于二分之根号 lambda lambda prime， 这样才对，是不是？lambda 一，它已经小了嘛，所以它不会大于啊。所以的话，我马上知道呢，一是错的啦，因为 lambda 一它是已经小于等于那个二分之根号 lambda lambda prime 嘛，所以一是不可能的，是不是？对不对？好，现在的话，再来看看那个 d 的话 ，d 的话有没有可能？d 的话在这里啊，那这个它会什么呢？这大于等于它嘛，大于等于它的话。所以我就知道哈，知道呢，再把它除以二嘛。这个它又大于等于多少？这个它，大于等于二 lambda 一了啊。
是不是？对吧？所以呢，这个，所以这样就错了啊？为什么？因为那个兰达 e 的话，它是小于等于四分之一嘛。你看哦，对不对？四分之一兰达加兰达普朗的话，它大于等于兰达 e 嘛。所以它怎么可能那个？所以这个 e 也是不对的。所以答案的话呢，应该怎么呢？应该是 A 呀、啊，有底。哦，答案是 A 呀、啊。好，再来我们看呢第九题。第九题的话是说，在康普顿的效应中，哈，入射光子的波长，哈，兰达是这个，等于 h 除以 mc 嘛，哈。与静止的电子做弹性碰撞，撞后光子的散射角度，哈，是90度，这样进来的，然后这样出去的，这兰达，然后这兰达。则撞后电子的物质波长为多少？好，那我们就知道呢，这个，物质波的波长啊，那我们这边的时候哈，动量要守恒嘛，这个我叫 P， 哦，这是 P prime 嘛，那这个 lambda prime 是等多少？进去是多少呢？进去是 h 除以 mc 嘛，对吧？哦， lambda 是 h 除以 mc。那 lambda prime，lambda prime 呢减掉 lambda，mc 分之 h 哈，是等于 h 除以 mc。啊，除以一减 cosine 呢，九十度了。所以 lambda prime 呢，这个是等于多少呢 ？mc 分之，二 h， 是不是？这个是等于多少？还是等于那个 mc 分之二 h 啊？兄弟，好啊，所以我都知道哈、哦。它光进去的话哈、哦、，p 是多少呢？h 除以 lambda， 那 h 除以 lambda 的话多少？这 h 呢除以 hmc 嘛，所以是 mc 啊。哦，进去的那个什么呢？入射的那个动量是 mc。哦，那这个 p 的话是多少呢？进去的是 mc 嘛，零。啊，出来的呢？哦，出来是二分之一吧？出来的是 p prime 嘛？是刚好一半嘛，它动量差一半，因为它导数嘛，所以这零多少呢？二分之 mc 呀、啊，是不是？对吧？然后我就知道呢，那 p 一等于多少 ？p 一哈是等于 p 减掉 p prime 嘛，是不是？啊，因为 p 等于 p 一加 p prime， 一减多少是等于 mc， 啊，这是二分之负的 mc 呀、啊。这样子，啊，所以那个 P 一的大小多少 ？M C 抽出来了，跟到多少？一加二分之负一的平方，这是四分之一嘛？四分之一加一，四分之五，所以 M C 乘以二分之根号五，是不是这样子？那 P 一的话是等于 H 除以 lambda 一。所以哈，这样没问题啊。所以把它写在这里啊。所以那个兰达一，它是算什么？它要算什么？兰达一等于多少呢？就等于 h 哈，啊除以那个嘛，二分之根号五 mc， 所以就等于多少呢？等于这个根号五分之二啊兰达。就根号五分之二兰达，啊，或者是保留根号五分之二啊除以呢，乘以 h 除以 mc 啊，根号五分之二，所以答案应该是一，对吧？好，我们今天上这边。